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64年，胡枫演出嘅电影有一《生神仙》，胡枫饰演周维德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梁醒波、余明。二《艳鬼园》，胡枫饰演徐子超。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吕琪、姜中平、卢敦。三《冒牌丈夫》，胡枫饰演胡桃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李鹏飞、马少英、余明。四《四儿女》上集，胡枫饰演丁伟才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林凤、江一凡、李香琴。五《老婆本》，胡枫饰演马文亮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梁醒波、谭兰卿、李香琴。六《大家姐》，胡枫饰演周三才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薛家燕、陶三姑、黎文、乐公。七《锦绣天堂》，胡枫饰演陈家宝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、罗艳卿、李凤声、梁醒波。吴楚凡、白燕、林凤、薛家燕、余明、谭兰卿。八《南北英雄儿女情》，胡枫饰演陈鸿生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石坚、乐公、杨志兴。九《情海幽兰》，胡枫饰演施展鹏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陈宝珠、黄曼妮、麦基。十《富贵满华堂》，胡枫饰演张应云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梁醒波、许英秀。十一《柳叶刀》，胡枫饰演白少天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娃、张活游、杜平。演员李鹏飞。十二《情至意尽》，胡枫饰演张剑雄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李兴游、李香琴、谭兰卿。十三《孝子贤孙》，胡枫饰演王家俊，同剧合演的有谭兰卿、李香琴、麦基、露露。十四《北凤南凰》，胡枫饰演萧雪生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才、林凤、吴君丽。十五《秋叶盟》，胡枫分析马文德、马玉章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李香琴、林娇、金雷。十六《抢闸新娘》，胡枫饰演周梦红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谭兰卿、邓继尘、李香琴。十七《德运一条龙》，胡枫分析李文、赵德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梁醒波、余美华、柠檬。十八《兰归泪影》，胡枫饰演夏剑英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郑文霞、胡平、李秀琪、姜中平。十九《四儿女》下集，胡枫饰演丁伟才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林凤、江一凡、李香琴。二十《兰归怨妇》，胡枫分析陈耀光、陈耀辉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余美华、石坚、黎卓卓、上官君卫。二十一《工厂玫瑰》，胡枫饰演邓守仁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乐公、李鹏飞、容玉意。二十二《一流十四火》，胡枫饰演张伟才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夏平、郑君绵、梅恩、陶三姑。二十三《隔离邻舍两家亲》，胡枫饰演张家驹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郑碧影、郑君绵、谭兰卿、邓继尘。二十四《香城九凤》，胡枫饰演客串，同剧合演的有任冰儿、朱日红、金影莲、许卿卿、黎坤莲、英丽妮、李香琴、梁素琴、谭善红。二十五《老婆万岁》，胡枫饰演华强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郑君绵、李香琴、麦基。二十六《人咬狗》，
胡枫饰演赵醒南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谭兰卿、许英秀。27情与爱，胡枫饰演刘慧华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李鹏飞、黎卓卓、金雷。好，胡枫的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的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